我哋不断要去思考我哋人生嘅经历。参加了这个 Youth Camp， 我觉得很开心。在这个参加这个 Youth Camp 之前，我就很想要来这个 Camp 了，因为我觉得这个机会是很难得啦，可以参加 Camp， 而且只有一年一次。然后我每一年参加都可以领受不一样的东西，跟学习到不一样的东西。很感谢神能够让我再次的有机会来参加这一次的 Youth Camp。当我来到这一次的 Youth Camp 的时候，我看到这样多的人真的是很热闹，而且我又好像来到另外一个家。我觉得今年教区中文青少年营特别的蒙福，因为能够请到一位那么有恩膏的讲员，他不单分享他自己的生命和经历神的这些的经历，他也分享了神的话语如何的把神的话语帮助年轻人能够应用在他们的生命里头。看到所有的青少年们的时候，他们带着那个很火热的心情来参加这次的营会，我看到他们我真的很开心。然后他们对于讲到他们对于所有的挑战，我看到他们很热烈的反应，也是很感谢神，他们有这样热烈的反应，有这样热烈的心态去面对所有的事情。至于其他的事情，很像 sport 这些，我也觉得很兴奋啊，因为这个 Youth Camp这一次的筹备真的是弄到很好。至于敬拜呢，我自己很享受在敬拜里面，不是我享受那个人敬拜，而是我享受我与神的时候，我与神同在的时间。在这 camp 里面，我学习到要向约瑟学习，要活出他的生命，像他的生命这样子，要敬畏神，因为约瑟是一个敬畏神的人，所以我们要向约瑟学习，成为一个敬畏神的人，来去祝好使神可以祝福我们，也祝福我们身边的人。在第二天晚上，李以诺牧师他挑战年轻人出来全时间呼召年轻人出来被神使用的时候，让我们生命被神使用的时候，我非常的感动，看到很多的年轻人上来回应，而且在我们当中，我们本堂的诸圣座堂，我也看到非常多的年轻人回应，所以我非常的感动，并且我盼望他们能够真的在神在他们生命里面放的这些的种子啊，任何的在他们生命里面的呼召，他们真的能够在这一些的呼召里面，神所放在他们心里面的呼召真的活出来被神使用，被神重用在他的国度里面。Jesus Christ.
哇，最近会吃错什么东西啊？整天都呕烂屎。哦 ，It's you， 那个大便那个对不对？喂，这是我的名片，给你，可以不可以做我们公司的代言人 ？You know， 你的大便 ，It's so beautiful，It's so wonderful，It's so marvelous。我想问你，可不可以做我们公司的尿片代言人？Can you let me hear it one more time, please? 嗨，我可以跟你拍照吗？当然可以啦，是拒绝你的，就是瞎眼的。태연태연你去了哪里太幸福了，竟然美女跟我拍照。我们是不是忘记了一些东西？